一首《九世轮回篇》送给所有的好朋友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如果说你们喜欢的话，可以双击评论4971。开始。This is the music which I listen.哪一世你为君王，血腥双手称帝皇，千美佳人在身旁，却不知谁在你胸膛。直到那天遇到他，最先烂的那朵花，可是江山要厮杀呢，不知他花落谁家。你去问佛可有缘，佛说你等一千年，放手天下兵马权，那方知情字有多甜。你说你愿等千年，只愿求着一场缘，注定千年无人怜，那九世轮回定天悬。第一世你为石子，他却为一张白纸，从落笔的一开始，那你就注定为他死。第二世你为老树，他也走到了此处，落叶飘香，默默守护铺在这条轮回路。第三世你为寒风，他化作了一盏灯，那一夜有到三更，那远远忘了他一生。第四世你是桥梁，一共仅有十米长，他有太重的行囊，所以走得太匆忙。第五世你是雄鹰，他是天上那颗星，嘶叫声的听不清，那只能再等来世听。第六世你为断刀，它是一团烈火烧，烧到刀身断了腰了，也没舍得出一招。Follow me. This is rocks.第七世你又为人，却看到了他的坟，在碑上你刻下痕，那300年后再相闻。第八世你为诸侯，他却早已经白头，一人独坐者金楼，那他却依然未回眸。第九世你又为君，将军落泪散千军，拿回了你的功勋，却拿不动了他的心。终于到了第十世，整整爱了他10次，这里写的每行字呢，只为等了这一日啊。